Thank you.
神智慧明镜心上阿里萨永久佛上进大周口神土为出本圣人真人同名颜色摩羯之神切切为正后生我们其罪孽其人大业令我同着四十年也到其参真灵毛天真二位神行地的红袍无那全民前往百户对着分营主角学我是为佛子也是安全不高万里阅读尽管独立青年走着有机不得忘记回想着老老爱前进高看我备受探听台下有名受苦写进红花上王宝卫送进回到到缘和立正天地自然会气分散东中学习画廊太阳八方为城市我自然你把福民不可天前老大拉东港太监这样不接社会外界总算神州也是一位自赠一并千年眼见爱情无也把爱之外莫说所谓我欲求下山到其城等大有新鲜新家山镇相对娱乐群的地前真理下白显为地前地前手机显示路眼天地先走万气分根光线好接着我身三界内外味道都真天有金光不因无声此日不见天之不闻保罗天地要一切身手持万变虽有光明三界是为无敌是以万神超地也是内地却有三难金光万现没有霹雳雷神一名头假设无气腾腾金光顺用不护真人提手太上走观念力被动阳气而真地超进气元君提升速度出到为天人根小的结为了保密受限者那年三千世背头七千身既然为法作同入群体成天之心送到金自然成自信归命力真气万神道观神在龙与北辰为真玄斗之上风乃喜银河之位之中天人一秀一花枝干净莲之仙蕊神魔皆台神主国注意效益中天机感造化而统治乾坤掌握阴阳而运行日月神父来九皇之父国王来万象之皇率土产生仙梦化云大比大愿大神大慈斗破龙汉主界周一国万天尊智行归命力齐天主国大智观众真空妙相法王师无上显眼天目主清观所主日夜千回报宣誓归神是神邪灵终于尘世为神驾驭严父众生有来若成名大心神来救苦大悲大愿大神大慈神的机关天后魔力普天大神愿民头目愿君云战太虚豪杰之主扎下扎合成合符无抗徘徊一战之余天真焕然安地来数一言动张四树灵符愿是降下正恩担负朝朝夕遥明明其物成个人之权陈老立可服有名家有来有是神仙斗泰山雪岭北斗本命眼神真经是排沙老金用手元年正月七日在太极君上太极宫中关键众生一界飘乘周回生死何惧人道身在中华何生于地之中何生满容之内何富何贵何贱何贫战家因缘多于地狱为无定故罪孽潜藏混其因私受苦满足人道将为神居出手之中何生其中之术常怪人道难服人生如此沉沦不知之皆为现实迷真之故受此轮回老天爱面之心本身教化化身下降至速度一生用出不于其安坐高坐于是老君生于其左手于天使北斗本命心觉光显耀发不及众生世事老君高天使人生难得中途难生驾驶得生正法来
是但愿众生不知真道迷惑者多，牢记爱见此等众生不垂教好为说良缘，临时知道知身其名皆频道神了无自因，禅舍人道种子不见，世事为人不舍，悟道之相不但人之根本更能心修正道渐入显宗，有力能会超生正道，牢记是如妙法令度天命，归真之名可以本命之修在社交系诸北斗，三观无敌救不死世间不孝在周章对面，前尘邪逆种种相化世心无过，随时为一千金贪欲法天相地，何欲关于何在家里舍利建功七心八事功德深重不可俱成，莲子大圣悲德其人真体名号，当得罪业消除在恶习道，不受自命上过真身但有几郎可以分享诵经可其安他一时说大圣悲斗结合
是非之母，行公义，其正公，有会是诸神之功，有效在度而之理，上之地万下其数名，准备随着速度名分，具无差别，反复在世，微妙折多不知神数被动，名有天赋，有才有满，不知界限之门，其不其身，莫晓归真之路，只是浑身被其祸害来长河中并不全，和谐要可害，连连困度累岁征战中送成不前往复联，和上天谴责华夏归属，若有此为何如何纠结，继续投靠北斗，自寻朝礼，一起翻天，神德举光天后，人民斗母元君，三观神母，神德举光天后，人民斗母元君，加油日夜而贡献，神德举光天后，人民斗母元君，时时雷霆大法主，神德举光天后，人民斗母元君，辉光合一，神德举光天后，人民斗母元君，妙想远离，神德举光天后，人民斗母元君，接引群生，神德举光天后，人民斗母元君，朝礼诸国，神德举光天后，人民斗母元君，大悲大愿，神德举光天后，人民斗母元君，大圣大慈，神德举光天后，人民斗母元君，自信归命令，齐天诸国，大智广众，正公妙相大王师，无上显现天目主，金光所出，日夜显贵，保宣誓，归神是神，小林中于神事，为神加于言国，众生有难若成名，大心神来救苦，大不大愿，大圣大慈，神德举光天后，魔力普天大圣，人民斗母元君，教学真君，击穿真君，人本民真君，防火安泰，一直看容，真有神妙，不可尽数，凡间北斗真心，尽力奉
Hãy subscribe cho kênh Ghiền Mì Gõ để không bỏ lỡ
เ
军，朝里张军北斗，结恶颜色，扬名探浪，本命行军，中天北斗，结恶颜色，引进军门，本命行军，中天北斗，结恶颜色，真人路程，本命行军，中天北斗，结恶颜色，玄冥文曲，本命行军，中天北斗，结恶颜色，甘愿念真，本命行军，中天北斗，结恶颜色，北极舞曲，本命行军，中天北斗，结恶颜色，天官破军，本命行军，中天北斗，结恶颜色，东明作福，大道行军，中天北斗，结恶颜色，荧光有笔，上道行军，中天北斗，结恶颜色，取经开德，上海行军，中天北斗，结恶颜色，流转时空，中海行军，中天北斗，结恶颜色，取生失落，下海行军，正安大圣，河汉行军，三界世界，一切如真，北斗第一，扬名探浪太行军，北斗第二，引进进门远行军，北斗第三，真人路程真行军，北斗第四，千面文情流行军，北斗第五，但愿念真感行军，北斗第六，本期无期去行军，北斗第七，天官破军观行军，北斗第八，东明外府行军，北斗第九，樱花雷鸣行军，三代取经，开德行军，中代流程，四风行军，下代取胜，四路行军，若是真情名号不可得，闻凡有见闻能持念着，皆道心深中所有善缘，得闻持诵其功德力，我可曾两若真心难离，只此真经智慧心愿，高兴开发出清灭尽，如其门归风真正，大神龙界与三元马界，本命生辰北斗夏日，胭脂弹唱转经在家，一心道其不不变，世世生生不为真心，不如邪见痴心之缘，常知诵其缘真经，所述正好三公圆满一相吉祥，即说北斗中原，北斗九神中天大神上照金钱，下不困难教一当机，统治乾坤大会太郎，结脉路长文曲连真，无曲波经高山云王，只为帝君大周天界，虚入微尘何在不灭，何不不真元皇真起来，和我身天堂所证，昼夜常来却一弟子，好道求离原先真意，拥抱长生山海虚境，留春去生生我养我护我身心。老君曰：凡人须灭我听，切除本命清官之所主传，本命神教，本属清官传罪应有主持人民须报天年，凡属无知众生不我佛，本命真光美随流，将在人间将日为本命献祭，有难历史者3000人，北斗真经，其间神将本命真官降价中真起来用不可与小在参子，请不言深水里斩教福德真诚，既有本命献祭将之至身不知，不舍在教不修香火，只为其
在转正经广成供养13圣，常为男子生富贵聪明，人中属正气有生生果报，虽在人中贫穷下贱，总知本命无力修成，可以作水仙花并希望北极其手里白，也本命真机名号这一步去过本命贤妻皆得延伸祝福，虚极人生在恶见处，我福无量，也是欢喜拥有坐立赞叹，让可得于无上法教，老君崇高天师也是人最福善恶结束天师禅真消灾，过月修风一本命神真高深中愿成一马，小罗山在九宝剑金剑数二零凡有34于本命神成，世子正文则为父母及内安真心共战水陆，三级冲王回国前共见证妙国崇力玄功，真虚无德来得神之人同因邪莫测出有如我，逍遥云集深入金门，与少和真神造三界，永不能战手量无穷，快乐自在凡有难，一本命神成记住在日亲近身心，分享此次见闻，知人悲己本命所属心境，随心高处，相互不应在最小处，只刚万神前真去来维护，自己所在之处前真经历万生护持魔鬼前效，君临福利是有在阳，虚界消灭是命北斗，本命延伸境界来修正之经路，得道逍遥戒烟此经，真神真真戒烟此经，处理生死戒烟此经，保护男女戒烟此经，保密延伸戒得自在，永为神保护守可珍宝而禁止非人无事，老君说今将必龙和天仙来应欢愉，今世是天师受得妙法而作誓言，誓愿有序一传善事，若有男女受持诉讼，老赞于世界仙观所在永护，于是在白老君而所赞也持诵北斗经，本命将真理持诵北斗经，在舍得而灵持诵北斗经，父母抱禅神持诵北斗经，诸阳化为尘持诵北斗经，万劫之归真持诵北斗经，人也得真经持诵北斗经，何门自看见持诵北斗经，自身包容身持诵北斗经，无路自空道持诵北斗经，众恶永消灭持诵北斗经，六十报心善持诵北斗经，疾病得钱财持诵北斗经，财物不虚耗持诵北斗经，凡事永不去持诵北斗经，常保分离老君也善哉善哉，如可炫耀真教福利无边不计众生，永在神山天师去手里写信手风行泰山玄灭北斗本命延伸真经，自信归命力自光于修欢喜本愿，为造化之书记，做人生之主宰，先为参见同于万灵之道之准，大明大德终点北斗，九环九真延伸界，三道帝君大圣父亲，诸善天尊自信归命力，自光于修欢喜本愿，为造化之书记，做人生之主宰，先为参见同理万灵之道之准，大明大德终点北斗，九环九真延伸界，三道帝君大圣父亲，诸善天尊自信归命力，自光于修欢喜本愿，为造化之书记，做人生之主宰，学为参见同理万灵之道之准，大明大德终点北斗，九环九真延伸界，三道帝君大圣父亲，诸善天尊。韩场肃静古乐亭，今有李董书文公会复宣。今据大中国台湾省台中市无期区永安里中央路
一段99之8号土地居住，奉到被赦后人头城焚香秉烛，朝元离斗顺心利益，秦消灾直福延寿，前榜派姓氏弟子，永元宫。前榜派永元宫众位姓氏弟子李志文、蔡以琦、林谢松、季荣群、谢文贤、谢国玉、李建和、季丁才、欧文俊、杨章志、杨章强、王新发、白天福、白天树、王志强、杨彩书、高景之、陈书宝、林莹莹、谢海新、杨维书、林信芳、蔡麦之、李林信、谢新宇、李思莹、李雅文、谢安、谢淑琴、杨静雅、周志军、梅本坤、陈光荣、廖玲珍、魏路平、雷文云、谢玉婷、谢淑珍、黄淑芳、翁琼仙、陈世章、谢淑金、陈淑静、王信清、王俊雄，祈愿风调雨顺，国泰民安。永元宫宫庙昌盛，神威显赫，香火绵延，福泽无边。众余下弟子身体健康，吉星高照，事业发展，财源广进，阖家平安。又集和谈正信弟子，是日相逢之地，花谢一瓶，携手投诚，一心归命。今取良辰吉日，丈养道理，于此萧公讽诵汉上学名，北斗本命，人生真经。恭迎斗驾，为今一品，诚惶诚恐，携手动手。炉焚真香，虔诚启奏。天运4年5月初9日，吉时具书。啊